浓眉大眼，长相清秀，他就是林姿妙的小儿子，只是他现在却被前女友指控性侵。那是他第一次对我，然后那一天我觉得说不行，我要分手了，我没办法。受害人指证莉莉，她表示去年七月两人交往，同年九月他们一起返回宜兰的住处。被害人服完药准备就寝，没想对方趁她药效发作无力抵抗时，霸王硬上弓，事后她到医院验伤并申请保护令，并且提告。不久之后却遇上更大的麻烦。就是县长那边是不是知道什么县长的小儿子做的这个事情，发生一个吵架的？名字应该是林思妙县长吧？没错吧？我们如果没有事啊，过去就算了，你懂不懂意思？过去就算了。听我的话，我保证没有人敢动你，叫谁来都一样啊，叫谁来生都没有用啊，你今天他去临时下班出来都没有用啊。被害人提供录音档，表示对方透过关系找上他的家人，连蓝营立委、黑道角头都出面关切，意图逼他和解。子虚乌有，我们已经提告的。被害人陈女士所指涉的是不实的。那由于案件已经进在司法程序当中进行，我们不便做太多的陈述。林姿妙小儿子的律师表示，一切都是不实指控，反咬是女方栽赃爆料，双方各说各话，是真是假由司法定夺。三立新闻黄国瑞、黄正杰、宜兰参报道。一个人娶我五个，伊就安尼去走动，去读册，去走动，去做工课。选前之夜，林姿妙最强后盾四个孩子一同站台力挺，大家眼泪直掉，向选民悲情喊话。林姿妙当选县长之后，也能在地方看到四个人穿梭帮忙选民服务，但也因此传出不少争议。2018年有立委踢爆林姿妙儿女经营的异星矿业涉嫌滥垦，当时林姿妙的女儿林忆玲是矿业公司的董事，大儿子林忆宏则是董事长。农委会表示，异星矿业没有在合法范围内开垦。2017年四月，水土保持施工监察记录，排水沉沙滞洪也不合格，甚至连续两年因为违反森林法和水土保持法，分别遭到开罚。另外，在2021年十一月的防疫宣导座谈会，出席的除了有镇长和公所长官，仔细看林姿妙二儿子林佑泽也坐在现场，而放在座位前的牌子竟然写着“县长”两个字。没有公职身份的他替妈妈跑行程，被痛批涉嫌干政，而女儿林忆玲也曾传出替妈妈批公文，甚至会拦截地方陈情案。另外，站在最右边泪流满面的林姿妙小儿子，近期遭到前女友控告涉嫌性侵恐吓，不但逼他和解撤告，甚至利用家族势力对他施压，目前案子都还在审理当中。而先生病逝之后，林姿妙辛苦提拔四个孩子，却频频卷入争议事件，恐怕也让他相当头痛。三新闻综合报道。